自生自灭吧，自生自灭吧，别人我不知道，这话好像说的不对呵呵，我去，吓人，太恐怖了。哎，你要最后总结一下，我是不是醋王、啊？新浪娱乐的粉丝们，大家好，我是杨洋,洋。今天呢，我来挑战小浪李 f l g 你敢问我就敢当。现在开始吧。 使用三个词来形容一下你饰演的灵动、冲动、永不言败、坚强。遇到一点好调的问题啊。我如果发现好兄弟给你的备注是咩咩小可爱，你的第一反应是：我去，我去，我去，吓人，太恐怖了。打他位置嘛，不就过去了。不会，因为我觉得我在他心中还是可爱的。 你经常出演大热 IP 剧男主，如何看待一些书粉对书中角色三次元化的不满？首先会理解书粉吧，肯定是对这样的一个人物会有很多的期许。那对于自己来说，还是要看故事，还有这个人物的一个感觉，让这个作品给大家看到是有自己的小心思在里边的。 请分别说一下张天爱、王丽坤、吴尊、柳岩在剧组是什么担当？张天爱、王丽坤还有柳岩的话，应该是颜值担当吧？那吴尊哥哥的话是厨艺担当，释小龙他应该是武打担当，林动可爱担当。请分别说出你作为男友的三个优点、三个缺点。 处女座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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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处女座。处女座的优点，处女座的缺点处女座优点就是我是处女座。你觉得处女座有什么缺点？鸡毛吗？鸡毛吗？就是处女座可能它比较细腻吧，也比较敏感。很多人都说处女座什么龟毛啊，什么这些的，黑我们处女座吧。别人我不知道，这话好像说的不对。别人我不知道，我清楚我自己是什么样的处女座。 说一条网络上关于你最扯的八卦，就是当别人说你拍戏没有提前做功课、没有背词，影响剧组进度的时候，我觉得是非常扯淡的。过、嗯，过，过，没了。哎呀，嗯，哎呀，还有两张。<laughs> 二十七岁的杨洋想对少小离家、每天认真在军艺认真训练的小杨洋说：“你的努力是对的。”大尺度的亲热戏和渣男必须选一个出演，你会选？看你们选哪个了，听你们的。那就演了、啊。对于我来说，大尺度就是露个上身就挺大尺度了。那之后有什么大尺度？那没准有什么戏找到我，那也说不准。 我爸妈就是有几天没有联系我，后来我觉得就有点不对。最近那天我还吃醋，不是吃醋，不是吃醋。我给出的情景，要自己吃醋。如果吃醋的话，要现场演一下自己吃醋的表现和话语；如果不吃醋的话，就要说明自己为什么不吃醋。然后咱们今天玩五局，超过三则当场认为 不会、啊，夸的人就是我呀、啊。第二、啊，女票在两人的交往纪念日、约会晚餐上一，一直和她的女性闺蜜微信聊天，忽略自己，杨洋会吃醋吗？请老师回答。不会啊，因为他百分之八九十的时间都是在陪我，所以百分之十的时间留给她们也是正常的。突然觉得自己、啊、今天很在状态。啊、星期三，儿女上手机发现他还保留着前男友的联系方式，前两天还给前男友点赞，这个时候杨洋会吃醋吗？请老师回答。我不会玩女朋友的手机，因为我觉得要给对方足够的空间。 那也不会去什么，就是去看对方的手机啊什么这种，我觉得没必要，足够的信任吧。这个假如某一巧合之下，他<好>手机长来在我面前，<对>就是他故意给我看的，<对>想让我吃醋，<对>那我就吃一下。啊对<好>，就不太老实的歌肩想对说什么？自生自灭吧，自生自灭吧。 不会吃醋啊，就觉得就是自己眼光好啊，对吧？那自己是觉得给自己也增光嘛。杨洋偶然发现原来每天都有不知名的爱慕人士送花到女朋友单位，但是女朋友却从来没有说过这件事。杨洋会吃醋吗？挺老实回呀，不会，那就是我给他送的花。这是一个十分浪漫。如果有这样的机会的话，希望自己是一个比较浪漫的人。我很棒。耶、yeah,，我哎，你要最后总结一下，我是不是醋王、啊？<laughs> 不是粗啊！flag 还是要立的，万一实现了呢？想练成金刚小芭比，开玩笑，能说这种东西的呀？我给自己立的 flag 就是有吃不完的好吃的，可以吧？这个也算吧。<laughs> 你还记得你在真正成功之前是没有成为一个明星之前，你最大的初心是什么？做一个善良的人。问男生，你有前列腺炎吗？<laughs> <laughs>